几个咱们可能会出现的一些 bug 啊。那么在我这个上课的时候没有演示出来这些 bug， 那么也不代表下课的时候大家没出过这些 bug。那什么 bug 呢？就是咱们这儿有两个标志啊，一个是判断它游戏啊是否正在执行动画，还有一个判断它游戏啊是否胜利啊。这两个值呢，你要给它一个默认值啊，要给它一个默认值，也就布尔值啊，你要也是给它一个默认值。如果你不指定这个默认值的话，那么有的这个硬币呢，它默认就是 true， 有的硬币呢默认就是 false。因为这个值除了非零的值，我们知道它其实都是 true， 零的值是 false， 所以说这两个值就相当于，如果你不给它初始值的话，很有可能带来的效果就是有的硬币你点了没效果啊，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出现有的硬币一点，怎么又点不动是吧？就是你没有给它付初值啊，有的值因为这个如果你不指定那初值的话，那很有可能系统随机给它分配一个值，那这个值有可能是 true， 可能 false， 但是在我们代码中正好写了。如果是 true 的情况下，不管哪个成为 true 了，我都直接 return 了。所以说你那个金币怎么翻都翻不动，就是因为这个初值的问题啊。好，然后下边再说一个啊，我呢现在又写了两段代码，那么我先给你演示一下，咱们现在项目中还有一个 bug 啊，这个 bug 是这样的，首先呢，比如说第一关啊，我点一下第一关 ，OK， 确实胜利了，现在怎么点都点不动了，对吧？确实没有问题啊。但是呢，有的同学手非常快，之前呢有一班同学手特别快啊。点这个按钮的同时，咔哧顺便点了一下，哎呀没点着啊，瞬间点了一下其他的按钮，对吧？看到了吗？下边是不是也写了游戏胜利了，对吧？好，游戏胜利了，胜利了吗？没胜利吧？是不是还可以接着翻啊？是吧？你会发现这个相当于游戏的胜利的瞬间，你就又点了其他的啊，然后呢，即使它屏蔽掉了所有的按钮，我现在又屏蔽了，是吧？屏蔽了所有按钮之后，但这明显不是一个胜利的标志。发现了吗？那么这个就是相当于你在点这个按钮的时候，你只是把这个按钮给禁掉了，其他按钮是不是没有管？其他按钮是不是还可以开啊？是吧？所以说呢，我做了这么一个操作，就是在你点按钮的时候呢，我加了一个标啊，这个标我就懒得去设了，我直接告诉他你是一个胜利的状态。这你可以单独设一个标，就是说相当于你正在做这个点击的效果是吧？然后你就不要再给我执行了，相当于我如果给每个按钮都设置为 true 的状态，是不是它就不可以点击了，对吧？这是相当于我在点击的瞬间，我把所有的按钮都给禁掉了。什么时候给它开启呢？周围的按钮全都发完了，我再给它还原，明白意思吧？还原之后，把这个 if 问还原之后呢，下边就是判断胜利，还是利用这个 if 问来判断，它一套判断就可以了啊。那么在这个讲义上面是没有这个操作的，也就是相当于我们要多加一个，有的人手快的话呢，他会测出这样一个问题，对吧？也就相当于翻完周围的这个金币后，然后呢将所有的金币这个解开这个禁用啊，解开它的禁用这个操作。那么上边还有一个就是禁用这一块了，禁用我也给打开了，在一点击对吧？一点击那块。在这儿啊，click， 然后呢，先马上写一个矩阵，然后把所有的这个点击按钮，将所有的按钮先都禁用啊，先都给它禁用掉。那么所有等它那个周围的硬币翻完之后，我再给它全部开启。那么再去运行的话，你就测不出来那个 bug 啊，你再运行的话怎么都不会出现，因为你现在只要点一个按钮之后，马上它把所有按钮都给你禁掉，所以说你手再快也没用，因为你点这个的瞬间，你不可能点到其他的。对吧？你点那瞬间的时候，它就已经把所有的都给禁掉了，所以说呢，你再点其他的没用。然后它判断完这个胜利标志之后，就全部禁掉了啊，现在等于是全部给你禁掉了啊。这个呢就是咱们的两个小的 bug， 两个小 bug 给介绍一下啊。好，那么接下来呢，咱们这个应该静态版或者说无声版的是不是就做完了？没有声的版都做完了是吧？好，接下来我们要做一个有声版的，就是将咱们的一些音效资源添加一下啊。首先呢。讲义中呢写了这些音效资源的添加啊，就是禁用刚才胜利后禁用按钮这块写了是吧？好，添加音效啊，开始音效呢开始添加音效的时候，我们要利用的叫 Q sound。Q sound 呢使用的时候就可以利用一个先溜出来这个 sound 资源，也就相当于你把这个资源搁进去，这是点击开始的时候这个音效啊，点击 play 就是开始音效了啊，非常简单，就是点击一些 play 然后就开始了。好，那么下面我们来写一下啊，那么我们的音效有几个地方，第一个。在主场景中有一个开始按钮，你可以呢提前呢，比如说在这块我要提前呢先准备音效，准备这个开始按钮的音效啊。好，那么刚才还记得刚才看的讲义中那个什么类啊，叫 Q sound 是吧 ？sound 没有，智能提示怎么办？团件是吧？团件好，来 include
Q S O U A 也没有怎么办？哎，你会发现这儿也没有怎么办 ？Q 哎，那么也不是父类的原因啊。好，大家来看一下，我不知道大家还有没有印象了啊。首先，如果连这样都没有，但是讲义中就告诉你这个类啊就叫 Q 上的啊，你不管从哪看的话，就叫 Q 上的文件。好，方程文档中有没有啊？啊，有这个类是吧？好，你看一下啊，这个类咱们在第一天学的时候介绍这个类就看 Q 上 class 啊，它要使用的时候包含头文件是哪个呀？Q 上的。哎，但是我包不进去怎么办呢？你再看看 QMake，它是 QD 的哪个模块啊 ？Multimedia，也就是多媒体。咱们默认加的有这个多媒体模块吗？没有是吧？所以说你要先将这个叫 Multimedia 呢 Ctrl C 放到哪儿呢 ？TLO 工程中啊。那么也就是在这块儿让它包含了这个模块，明白意思吧？哎，让它包含这个模块之后，再回到咱们的开始的场景中，你再重新包含一下 QSOU， 是不是也有了？是吧？好，那么也就是你把这个模块包含进来之后，多媒体这个音效啊这个类就有了，是吧？哎，多媒体模块下的音效头文件啊。好，那么下边呢，你就可以是准备了啊，就用 Q 啊 soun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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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来一个星啊 start 这个 sound sound。好，那么这个按钮呢，你可以不是这个音效你可以去看一看啊。那么因为咱们这个音效我也记不住到底是哪一个啊，等我先插一下这个音效。好，也就是说啊，咱们这个呢，相当于待会儿我们要测一下这个音效啊，听一下它啊。那首先呢，我们先来去找一下这个基因资源啊，它叫 resource type button sound 对吧？也就是什么样的音效呢？我们可以看一下啊，在咱们的翻金币资源中找一下这个 resource 是这个是吧？是这个音效啊，可以先听一下。啊，就这么一个音效，听见了吗？啊，就是咔一声是吧？啊，可能声音比较小啊，就是一放，然后就有一个咔点击的一个开始的音效啊。好，那么下边我们把这个音效给进去啊。这个代码呢，我就直接把讲义代码拿进去了，叫这个音效资源啊。然后这个 this 代表是让谁播放的，对吧？然后也相当于也就将它放到咱们的对象数上面了啊。这是它的 Q S new 一个 Q S O U N D Q sound 把代码扔进去。好，这个音效加完之后呢，下一步呢，你想点击让它出声的话呢，在哪儿加呢？就是点击按钮，开始按钮咱们写到了，这是开始按钮是吧？那它的点击写到哪儿？咱们写到了这儿是吧？弹跳是吧？你可以在一上来就开始放一下对吧？先让它这个播放这个开始的音效资源。好，那你可以来个 start sound， 来一个叫播放 play 啊 play 就可以了啊。好，那下边来运行一下。稍等一下，这个相当于它的这个音效的一个载入啊，然后我们稍等那个构建出来，是不是有了？是吧？能听到这么一个这个音效啊。那么只要你会加了一个音效，后边音效你就知道是哪一个，然后你就可以全都加进去了啊。那我们就加一点其他的音效啊。除了这个开始有一个音效，选择每一关的时候也有一个音效，叫 type button sound。那我们把这个音效呢也考过来啊，选择关卡的音效。那也是在第二个场景中，选择关卡中呢，我们也可以在上边退出按钮了之后，返回按钮，然后返回按钮之前吧，在这块了，我们加上这个音效啊，叫选择关卡的音效。那么当然它这里边也要包含一下 Q sound include Q S O U N D Q sound。包含进之后，我们这个 choose sound 也就是选择按钮就已经好了，是吧？那你要在点击选择了之后啊，去播放它，点击选择在哪儿？创建选择关卡按钮是吧？创建，然后这是不是点击实践啊？点击实践这里边就可以去播放它了啊，播放这个选择关卡的那个音效啊。这个音效你可以最后统一的加，也可以，比如说你如果知道这个 Q sound 的话，你可以上来就先加它，对吧？来一个 play， 然后运行一下，加一个测一下啊，相当于第一个进去，然后第二个。是吧？也有对吧？这两个音效是一样的啊，这两个音效一样。好，那么这个返回也是有音效的啊，也是有音效的。看一下啊，讲义中也是有返回音效的，返回按钮的音效对吧？哎，它的音效好像就不太一样了。刚才这个叫 type button， 这个叫 back button， 所以说它的音效这两个不一样，可以听一下它的区别啊。返回按钮，返回按钮在我们上边，你可以把准备音效这一块呢全都写到一起是吧？返回按钮的音效也放到这儿，Q上了。
那当你点返回按钮是这个按钮，监听它信号槽的时候呢，播放它的音效。延时的话，那咱们你可以愿意延时播放也行，那咱们先播放也行，是吧？这个是播放，先给它播放出来，播放咱们的返回按钮的音效，就是咱们的 back sound 来个 play，OK 完成，好，运行一下。好，你测一个写一段测一下啊，保证它这个没有问题。好，开始，然后呢返回，对吧？返回的音效也是添加出来的啊。好，这是开始的音效，然后返回的资源音效啊。好，那么这个呢就是咱们的这个2个音效，包括点击在这儿进去之后到这儿是吧？翻金币的也是有音效的，翻金币这个场景中有几个音效的地方，第一个是翻金币一点才有一个音效。选择按钮有一个音效，然后你翻成功了之后，所有的金币都所有的银币都变成金币之后，上边砸下那张图也是有一个胜利的音效的啊。那下边呢，我们来最后一个场景，就是 Play Sense 中把这个最后几个音效加进去。我们在进音效的时候，你可以找一个比如说返回按钮，点击返回按钮，咱们在这之前是吧？返回按钮之前这块加音效啊，添加音效资源，有3个音效，然后我们来看一下。首先在一个笔记中金币胜利的音效，对吧？这个是一个叫翻金币的 flip， 然后这个 sound 赢了之后的这个 sound， 对吧？还有一个是刚才那个 back 返回的按钮返回按钮呢，我先把那个返回按钮先拿过来，就是返回按钮的音效，然后再把刚才的这个讲义中的另外翻金币的和胜利的音效都给它拿过来。拿过来之后呢，你在适当的地方只要给它加进去就可以了。当然这个 Q sound 呢，它现在如果没变色的话呢，说明你这个文档中没有给它加口文件啊。这是一些小技巧，这个看颜色也可以看出来你有没有出现问题。Q sound 啊，你 Q sound 再给它包进去之后，你看这个就变成粉色了啊。好，那么返回按钮在这儿，这返回按钮 back，一点击它，然后我们就给它返回去，播放返回按钮的音效 ，back sound 来一个叫 play， 好，这是第一个返回按钮翻金币，翻金币的话呢是我们的2维矩阵里边 for 循环。下边的按钮，这是每一个 colon 对吧？你点击了 colon 之后，然后先进行调动。你在这个最上面呢，可以就来一个，先播放一下播放点翻金币的音效就可以在这儿一点，然后马上就让它 play play 好，这是咱们的这个2个音效的资源那么下边再来看一下还有一个音效叫胜利图片对吧？也就是胜利的这个音效。那胜利的音效那肯定要定位到咱们胜利的代码中了，判断它是否胜利，然后语数对吧？这块胜利了。那胜利的话，咱们正好已经打印了这行话，那正好在这块加一下就行了。先加这个胜利的音效这样的话呢，就把所有的音效资源都给它放进去了好，下边运行一下。那运行起来之后呢，我们看一下这是第一关，然后选择第一关是吧？然后这块翻金币，有一个翻金币的音效然后翻一下。这个下来一个音效对吧？返回按钮也有返回按钮音效好，那么这样的话，我们把音效资源呢全部都给它添加进去了那么这块呢，我音效资源加完之后呢，稍微的给大家讲一下，在 MNSense 中我们刚才添加了一个叫开始按钮，这儿音效对吧？比如说呢，一开始呢我就开始播一下它一个叫 play 对吧？就开始播它。那么在这里边还有一个方法呢，叫 start sound， 有一个叫 set loop， 这是什么意思循环几次是吧？你可以来一个循环，上来就循环10次，然后让它进行播放的一个操作好，然后运行一下你相当于一开始我就先来给它设置一个10次的这个开始音效，听到了吧？好，这是设置循环的一个操作那么咱们有的歌曲是不是背景音乐是无限循环对吧？好，那么如果想要无限循环呢，改成负1，明白意思吧？改成负1的话就可以进行无限的循环当然这个比较刺耳了它就无限的跟那咔。好，你不会这个不关它的就完不了是吧？好，那先告诉你这么一个接口这个设置这个循环如果是负1，代表了无限的这个循环无限循环，因为有的游戏的这个背景音乐它就是无限循环，播完一次，过了2分钟之后播完这个音乐了，它又重新播放一次是吧？无限循环好，这是我们的 Q sound 的这一块把它那个注释掉了，这是它的这个设置循环这一块。那么下边我们把它也组到中首先刚才我们做的是这个添加音效的资源然后呢利用的是 QSOUND 那它呢所属的模块叫多媒体模块多媒体模块也叫 media multimedia， 把这个给你加上去，需要在点飘
所属模块是它，对吧？需要在.pro 文件中加入这个模块，因为默认的时候它没有这个模块啊。然后呢，在这个三个这个场景中添加这个音效啊就可以了，添加音效。那添加音效利用的就是咱们的 QSOUND， 然后呢你来个星 S 吧，比如说 new 出来这么一个 QSOUND 啊，然后下边你把它的资源搁进去，资源好，然后播放的话利用它的 play 啊 S， 比如说我调用一个 PLAY 啊。好，那还有一个 S 呢，一个叫 set loop LOP 呢，可以设置循环啊，设置播放的次数啊，负1代表无限播放啊，无限循环播放。好，那这是我们添加音效资源的这一块的内容啊，先把它保存下来。